好，现在要去爬哪里？金竿树山小百岳。哦，我们现在在往那个溪头往杉林溪的路上，已经快到杉林溪的路程蛮远，所以现在已经10点，其实不算早。今天来回大概要走4个小时，应该会超过吧？对我它会经过忘忧森林，蛮期待的。好，那整个路况，因为杉林溪前阵子才开放山路啦，我们整个路况再帮大家报一下。好 ，OK， 大家走吧。走。我们车子停在刚那个流龙头。这次行程从流龙头起登，沿途会经过岭头山等3个基点，抵达金竿树山三角点，回程走忘忧森林林道，接杉林溪公路回到流龙头取车。山口。爬坡一小段，应该人线了哈。这有个展望，哦，茶园漂亮哎。哇，好漂亮哦！所以我们刚那个茶园那个地方拍完照之后，就可以顺着茶园旁边的路往上走，比较好走。500营站。刚那个山路走上来会接一段的产业道路，另外一边的产业道路就是往忘忧森林的，所以我们待会回来不会走这里，走另外一边去忘忧森林，所以忘忧森林就在这2个产业道路的中间。这是什么意思？登山路径。好，走。所以我们待会回来就走这里忘忧森林啊，然后这边是往岭头山。好，这边记得要左转一小段，看到岭头山再走山路了哦。所以去金竿树山会先到岭头山。所以走进来，这个路也自然是产业道路了哈。所以一小段的产业道路上来之后，有一个小径，这没有标示哦。哦，要左转。哦，这边很容易走错哎。对啊。这边路那么大，所以我们刚从这边过来，要左转，可是看到路很容易就直走了啊。哦。哦，你。哦。走的有点怕怕的。
你们也是从忘忧森林过来的吗？刘龙头。哎，对对对对。哦，所以你们刚刚是走产业道路一直走。哦。那如果要从那个登山步道上去，对对对，有一个地方要左转。小路那你就一直走上。是岭头山吗？啊！啊，海拔2000哦。哦。好，前面有指标。所以我们左边。后面还有2个山，2个山头，就到金刚树山。这样，哇，看这个神木有多高哦，很美。所以我们刚过了那个岭头山之后，又是下坡。一个下坡，然后要去岭头山的东峰。要走这边小路，要注意小小的那个指示牌，要走错了。这个交叉路口，写什么？金云村是金刚树山，我要往右边，左边是天文台。天文台那边就可以接凤凰山，你听过吗？所以从凤凰山可以过来金刚树山，可以纵走。哎，东峰到了，哎，啊没有记住，啊有哎，哦，耶，get， 好，可以好。过那个岭头山东峰还有1003。哎，金刚树山西北峰，叮当，第3个基点，第3个基点，下个基点就是金刚树山咯。差不多吧，它应该在15分钟，我觉得。就差不多4个小时了哈。可是因为中间我们有一段走错路，在找路，浪费一点时间。前面应该就到了，看到了，耶！2个小时，从牛头到金刚树山，第
百岳，金根树山，成功！成功2091，有山恭喜哦，不简单哈。好，走了2个小时，好。上山有什么要注意的？上山，这边那个指标没有很清楚哦，还有路线也没有很清楚。我觉得跟上次那个凤凰山有点像，因为有些岔路口没有标示很清楚啊，所以其实最好还是下载离线地图。对，就算走错一小段路，还可以再折返。那另外就是它那个爬坡比较难的，应该在那个岭头山。过岭头山之后就比较 OK 了。大概路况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我们大概花2个小时啊。对，从流龙头走到金竿树山三角点，大概2个钟头。然后经过中间经过3个基点嘛。好，那我们大概回头的时候，我们会经过忘忧森林哦。我最期待的忘忧森林。好，那我们在走忘忧森林那个路的话，下次再跟大家分享。大概从忘忧森林上来比较好，还是流龙头上来比较好？OK， 好，大家见。我们的心得到时候再来分享给大家哦。OK， 很棒哦。跟着我们走。我们回到这个岔路口，然后直走，不要右转，右转又回到流龙头了。直走是忘忧森林。我看忘忧森林的指示牌手。好，去忘忧森林。我们之前去水漾，很多人会把水漾跟忘忧2个搞混。我们来去看看水漾比较漂亮，还是忘忧比较漂亮？这是长下坡了。民生路上不要想太多。前面就是忘忧了，看到吗？这有忘忧吗？不过水漾比较漂亮太多了。照片啊！土石流。小心陡啊，土石流。这应该是最近才修的人哈，这是风灾这样才修的。对呀、啊，是坐到这边来哈，再走一小段路。小心哦！雾中咖啡屋，没生意了啊！
77这种产业道路就可以回去了。大概4个小时哈，走下山，接下去开车，牵车开车。那这个山你觉得怎样？金竿树山。这山还不错的加山。对啊。不过就像你讲，可能夏天来应该还不错，比较凉。海拔有超过2000。对。走在那个森林里。刚才遇到一堆彰化来的。每个礼拜来一次。对啊，也要付车资250，溪头307任你游。这样也蛮好的。对啊，练身体，然后呼吸新鲜空气，一天就过去了。那是交到好朋友，还不错。好啦，那我们第93座小百岳就成功喽。那我们下座小百岳再见喽。好，拜拜。